我是京圈首富找回来的甄少爷，但我脑子里有一串能随时抹杀我的弹幕。贾少爷污蔑我弄坏了他的限量手办。你这种穷酸鬼，就该去吃下水道的垃圾！我没有反驳，也没有辩解，直接走到别墅外，蹲在排污口旁，捧起那里恶臭的淤泥，毫不犹豫地塞进嘴里。泥土的腥臭味在口腔里蔓延，但我不敢停。我的亲生父母沈百川和温一从客厅跟着走了出来，看到这一幕瞬间崩溃，他们尖叫着扑过来，拼命抠我的嗓子眼，想把那些淤泥抠出来。而一向看不起我的大姐沈之宇站在门口，满脸惨白，却依旧不肯放过我。你装什么疯？嫌委屈，有种就把那盆刚烧开的水当头掉下去，洗洗你的穷酸气！我依旧没有反驳和辩解，我转过身走回客厅，端起茶几上还在翻滚冒着热气的沸水，没有丝毫犹豫就从自己的头顶倒了下去。他双腿一软瘫倒在地，之前还盛气凌人的沈燕白更是吓得浑身发抖，甚至尿了裤子，长裤上印出一大片深色的水渍。就在沸水浇完，水盆清空的那一刻，系统第指令把沸水浇下执行完毕，抹杀程序暂停。母亲温一已经彻底叫救护车！喊着叫救护车！父亲沈百川此刻手也抖得连手机都拿不稳，摔在地上。半小时前，我刚被接回沈家，沈燕白把碎掉的手办扔在地上，污蔑我偷东西被发现。大姐沈之宇让我把碎掉的手办吃掉。接收到沈家人的起始句，3分钟内必须执行，否则到脑死亡。我不想死，所以明知手办不能吃，我吃了。水很烫，我浇了。很快，医护人员冲进来。雀雀，妈妈在，没事的，没事的。到了医院，皮肉粘连在布料上被生生撕下。医生说我是重度烫伤，加上胃部严重感染，情况很不好。我在 ICU 躺了3天，隔着玻璃我能看到他们的神情。沈百川脸色铁青，温一一直在哭，沈之宇不敢看我，他总是躲在走廊的拐角，抱着胳膊发抖。第4天，我转入普通病房，喉咙插过管，发不出声音，病房门被推开。哥哥，对不起，我不该说那种气话污蔑你。我不知道你从小在外面受了那么多苦，性格会变得这么极端。小白，你别自责了，这不是你的错。雀雀，遇到事情要沟通，动不动就寻死觅活，是不想让妈妈活吗？哼，沈家丢不起这个人，下水道的泥你也吃，你是饿死鬼投胎吗？你知不知道今天公司楼下全都是记者？以后在沈家，规矩就是规矩，把你那副不要命的坐相给我收起来。现在闭上眼睛，立刻睡觉，我不想看着你发疯。脑海里的红色警报突然拉响，我立刻重重地闭上了眼睛。护士进来换药，撕扯纱布的剧痛让我痛得咬破了嘴唇，但我没有睁眼。你睁开眼看看妈妈，你别吓我！医生赶来检查，确诊我只是被剧痛震晕了过去。沈百川站在病房门口，手指死死捏着门框，指节泛白。他隐约察觉到不对劲，却又不愿承认，只把我当成一个为了对抗他，连极致痛苦都能忍受的疯子。1个月后，我终于出院。头上留下了一块再也长不出头发的疤痕，背上和肩膀的烫伤皮肤皱缩成枯树皮的样子，一碰就疼。回到沈家的第1顿饭，长桌上摆满了精致的菜肴，沈燕白坐在斜对面，笑眯眯地转动转盘，把一盘油亮鲜红的麻辣小龙虾精准停在我面前。温一也跟着点头，说我太瘦了，要多补补。我盯着那盘虾，指尖微微收紧。我对甲壳类海鲜严重过敏，回家第1天就清清楚楚告诉过温一，但他显然忘了，或者说从来没把我的话放在心上。我没动筷子，沈燕白立刻垂下眼，眼眶红了，说我还在怪他霸占了18年的人生。温一的脸色瞬间沉了下来，连名带姓的呵斥我，命令我必须把这盘虾全部吃完，一个都不许剩。猩红的弹幕在眼前疯狂闪烁，系统冰冷的提示音响起，指令确认倒计时3分钟。我咳太慢，会耽误指令执行的时间。我直接抓起一只带壳的小龙虾塞进嘴里，坚硬的虾壳刺破了我的口腔黏膜，麻辣的红油渗进嘴角的伤口，又流到脖子上的烫伤疤痕上，火辣辣的疼。我用力咀嚼，发出嘎吱嘎吱的声响，整个餐厅瞬间安静下来。沈燕白的笑容僵在脸上，温一错愕地张着嘴，结巴着让我剥壳。我没理他，一只接一只的往嘴里塞，直到第5只的时候，我的喉咙开始发紧，呼吸道迅速水肿，细密的红疹从脖子蔓延到脸上，视线开始模糊。我抓起第6只虾，脑海里的倒计时还在跳动，我不能停。突然一声巨响，沈百川猛地站起来，踢翻了椅子，他冲过来狠狠拍掉我手里的虾，我连人带椅子摔在地上，气管已经快要完全闭合，我大口张着嘴，却吸不进一点空气，肺部发出破风箱一样的嘶鸣。温一终于想起我过敏的事，尖叫着扑过来，哭着求我别吃了。系统提示接收到新指令，覆盖原指令。我眼前一黑，彻底昏死过去。我在抢救室里躺了4个小时，才从鬼门关爬回来。醒来时，病房门外传来沈百川和温一激烈的争吵声。沈百川暴怒地骂我是怪物，
说我在用命惩罚他们，宁愿从来没有我这个儿子。温一哭着反驳，说我是他的亲生儿子。我闭着眼，静静地听着。他们觉得我是极端的复仇者，却从来没想过，我只是在服从那些能杀死我的指令。出院后，沈家的气氛变得冰冷死寂，没人敢跟我说话。只要我走近，沈之宇就会立刻躲开。只有沈燕白变得更加肆无忌惮。他发现无论怎么挑衅我，我永远都只会沉默，不会反抗。这天下午，沈百川去了公司，温一出门喝下午茶，家里只剩下我和沈燕白。他在书房里把玩着沈百川最心爱的清代青花瓷瓶，笑着问我，如果瓶子碎了，爸爸会打死谁？我没说话，他手一松，瓷瓶摔在地上，碎成了一地锋利的瓷片。门外传来刹车声，沈宝川提前回来了。沈燕白立刻抓起一块碎瓷片，在自己手腕上划了一道，然后倒在血泊里哭喊，说是我推了他。沈百川推门而入，看到满地碎片和流血的沈燕白，理智瞬间断了。他几步冲过来，一巴掌狠狠扇在我脸上，我的嘴角磕在牙齿上，破了血腥味在嘴里散开。他骂我是畜生，说我连沈燕白一根手指头都比不上，然后指着地上那堆尖锐的青花瓷碎片，厉声命令我跪在上面，没有他的允许，不准起来。猩红的弹幕再次亮起，指令确认。我转过身，走向那堆最密集的瓷片，没有任何犹豫，直直地屈膝跪了下去。尖锐的瓷片刺穿牛仔裤，深深扎进膝盖的皮肉里，鲜血顺着小腿流下来，很快染红了脚下的波斯地毯。我跪得笔直，眉头都没皱一下。沈燕白的哭声停了，像看怪物一样盯着我。沈百川也愣住了，他以为我会反抗，会辩解，却没想到我会真的执行他的计划。血越流越多，沈百川的喉结滚动了一下，却碍于父亲的威严，什么都没说。我跪在沈家书房里，沈百川厉声让我跪着反省，随后甩袖离开，还带走了沈燕白。我就这样跪了整整5个小时，膝盖早已麻木。家里的佣人张妈送来水，见此情景，惊慌离开。晚上8点，温一和沈之宇回到家中，听闻此事，匆忙赶来，推门看到我的模样，瞬间红了眼眶。温一对着刚上楼的沈百川怒吼，沈百川看到满地狼藉，脸色极差。我看着沈百川，扯出一抹笑意。情绪失控的我做出了极端的举动，沈百川疯了般冲过来阻止，掌心被尖锐物品划伤，鲜血直流。他放下所有骄傲，哀求我才松开手。救护车赶来，我又一次被送往医院。双膝的手术漫长又痛苦，我全程强忍痛楚，一声不吭。沈百川守在外面，一夜苍老。温一也崩溃痛哭。出院后，豪华的沈家别墅变得死气沉沉。我终于认清，我就像没有灵魂的木偶，在沈家没人敢和我说话。温一每次想叫我吃饭，都要反复斟酌才敢小心翼翼开口，可总有人例外，比如沈家大小姐沈之宇。那天下午，台风来袭，我膝盖受伤，发着低烧，喉咙干渴，只能拄着拐杖慢慢下楼倒水。经过客厅时，有人对着我出言嘲讽，沈之宇瞬间脸色涨红。他向来在意体面，我的存在成了他眼里的污点。他被骄纵惯了，那一刻忘了顾忌，对着我厉声斥责，让我滚出这个家。我站在原地，麻木地看着他，耳边只剩冰冷的指令与倒计时。我放下手中的玻璃杯，转过身，没带一把伞，拖着受伤的右腿，推开沈家别墅厚重的红木大门。我头也不回，走进台风肆虐的暴雨里。客厅里的名媛们起哄的笑声戛然而止，有人发出惊呼。沈之宇站在原地，起初的愤怒慢慢被寒意取代。他跑到落地窗前，隔着雨水模糊的玻璃，盯着外面的我。我没有躲去屋檐下，也没走出庄园，只是站在花园中央毫无遮挡的喷泉水池边。狂风一次次把我吹得踉跄，左腿撑不住，跪倒在泥水里，膝盖未愈的伤口被脏水浸泡，疼得钻心。10分钟、半小时、1个小时，雨越下越大，积水漫过我的脚踝，我脸色惨白，嘴唇冻得发紫，在风雨里摇摇欲坠。客厅里的女人们终于心生恐惧，纷纷找借口仓皇离开。偌大的沈家客厅只剩沈之宇，他隔着玻璃，情绪彻底崩溃，喃喃喊着我的名字，眼泪不停落下。他连鞋都没穿，光着脚冲进了狂风暴雨里，一边跑一边哭喊，怕我出事。他扑倒在泥水中，不停跟我道歉，说再也不对我说气话。他哭到歇斯底里，雨水和泪水混在一起，想拉我起身，我却僵在原地。他求我回去的那一刻，我脑海里的指令被解除。我看着满身泥水的他，再也撑不住，栽进他怀里，失去了意识。我被送进 ICU， 高烧41度，重度肺炎，伤口严重感染，在生死边缘徘徊。出院后，我在沈家的地位彻底改变，成了他们不敢触碰，只能小心供奉的易碎之人。沈百川受了惊吓，心脏出了问题，他把公司业务交给副总，整日在家养病，眼里只剩躲闪与愧疚。温一患上强迫症，还有神经衰弱，他辞退一半佣人，整日在别墅游荡。
看我的神情，满是神经质的母爱与恐惧。沈之宇变了，那场暴雨浇灭他所有骄傲。他辞去公关总监职务，寸步不离守着我。我在花园晒太阳，张妈修剪花枝，剪刀掉在我脚边，她让我帮忙递过去。我刚弯下腰，沈之宇猛地冲出来，踢开那把剪刀，厉声呵斥张妈。张妈吓得跌坐地上，脸色惨白，浑身发抖。沈之宇紧紧抓着我的手，生怕我伤到自己。他蹲身捡起剪刀，双手不停颤抖，眼泪落在草坪上。我冷眼扫过这群惶惶不可终日的家人，这就是系统给他们的惩罚，比死更煎熬。他们余生都活在怕我随时死去的阴影里，所有人都怕我疯，唯有沈燕白不一样，他没被吓退，反倒嗅到了不对劲的味道。他发现我像个没有痛觉的恶灵。半个月后，是父亲沈百川的60岁寿宴，他要在这天给我沈氏集团15%的股份，以此补偿我所受的所有折磨。这场寿宴是沈家撑场面的救命稻草。寿宴前夕，我撞见沈燕白在楼梯转角把玩裁纸刀，他鸠占鹊巢18年，绝不会甘心让出一切。那一刻我清楚知道他要动手了。寿宴当晚，衣香鬓影，觥筹交错。沈百川穿一身暗红色唐装，脸色仍有些苍白，却强撑着首富的体面。我拄着一根黑色手杖，安静坐在角落的沙发上。沈燕白端着2杯香槟走过来，他笑着递酒给我，我没有接，他也不恼，自己抿了一口，突然压低了声音。他跟我说，半岛酒店的设计有处很特别的地方。他抬手指向大厅尽头2楼的室内阳台，他说，从那个阳台掉下去，足有7米高，砸在太湖石的尖角上，就算不死，脊椎也会直接断裂，下半辈子只能瘫卧在床。沈燕白凑近我，脸上的笑容扭曲又狰狞。他说，忍我很久了，觉得我用自残的苦肉计是想逼爸妈把家产给我，说我是在做梦。他突然伸手一把攥住我的手腕，力气大得惊人。他让我跟他走，我没有反抗，任由他拉着我顺着旋转楼梯走到空无一人的2楼阳台。他说，这些天一直在观察我。他说，无论别人说什么，哪怕是让我去死，我都会照做。他眼神疯狂，说不知道我是真疯还是被什么控制，但这些都不重要。他说，我的命现在攥在他手里，今天我死了，那15%的股份依旧是他的，他依旧是沈家唯一的少爷。他卸下所有伪装，说我不配站在这里，让我从栏杆翻下去，让我去死。话音落下，耳边响起系统警报，猩红提示疯狂闪烁，高危指令开始倒计时。我把手插进裤子口袋里，看着他轻声说，如你所愿。我按住大理石栏杆，拖着受过伤的右腿利落翻过护栏。沈百川的寿宴当晚，养了18年的家少爷沈燕白为保住地位，将我诱至阳台，逼迫我做出极端行为。受制于无形力量，我只能遵从翻身，越过护栏。下坠刹那，我拉住了他，2人一同跌落。寿宴现场瞬间大乱，宾客惊声四起。我的亲生父亲沈百川、亲生母亲温一、亲姐姐沈之宇飞奔而来，见到眼前景象，全都崩溃失态，往日豪门体面荡然无存。沈燕白自食恶果，我仅受轻微磕碰。我缓缓站起，冷观这场由贪婪与恶意酿成的闹剧。所有伪装被当众撕碎，曾经的操控与折磨在此刻迎来反击。我心中平静无波，清楚那道束缚我的枷锁即将碎裂，我终于要挣脱控制，迎来属于自己的自由。坠落后的寿宴现场一片混乱，宾客惊慌失措，原本隆重的场面彻底失控。贾少爷沈燕白自食恶果，处境狼狈，我只是轻微受伤。我的亲生父亲沈百川、亲生母亲温一、亲姐姐沈之宇匆忙赶到，见到眼前一幕，尽数崩溃，再也维持不住豪门的体面。姐姐沈之宇强忍慌乱，调取阳台监控公之于众。沈燕白蓄意加害的真相彻底曝光。沈百川看清一切后，怒火攻心，当场倒下。温一失声呼救，我撑着伤痛缓缓站起，冷望着这片狼藉。那些曾施加于我的伤害，终于在此刻得到回击。我心中没有狂喜，只有长久压抑后的释然。从这一刻起，我不再是任人摆布的傀儡，彻底挣脱束缚，也看透了这场亲情里的虚伪与凉薄。寿宴闹剧过后，我和贾少爷沈燕白被迅速送医，我只是轻微受伤，身体很快稳定下来，而他因自己的算计付出了应有的代价。这场风波迅速传开，沈氏集团受到严重影响，局面开始动荡。我的亲生父亲沈百川得知全部真相，又遭遇集团危机，急火攻心，身体彻底垮掉，被紧急救治。我的亲生母亲温一整日沉浸在恐惧与愧疚中，情绪濒临崩溃。我的亲姐姐沈之宇终于醒悟，满心都是悔恨与自责。我在病房中静养，感受着束缚已久的枷锁渐渐消散。我终于夺回了对自己的掌控权，
内心平静而坚定。沈家的繁华开始崩塌，过往的伤害终有回应，我也即将告别这段黑暗岁月，走向属于自己的新生。经过救治，贾少爷沈彦白保住性命，却因算计落空，彻底失去依仗。我的亲生父亲沈百川脱离危险后，得知全部真相，震怒之下，与沈彦白断绝关系，将他彻底弃置。我在病房静养，身体逐渐好转，束缚我的无形力量也彻底消散，终于完全掌控自己的人生。我的亲生母亲温一、亲姐姐沈之宇满心愧疚，日日守在病房外，试图弥补曾经的过错。我平静看着他们迟来的忏悔，心中没有丝毫波澜。伤害既已造成，再多弥补也无法抹去过往伤痛。我早已下定决心，等伤势痊愈，便与沈家彻底划清界限，远离豪门是非，去过安稳自在、真正属于自己的生活。我躺在病房里，温一满脸愧疚，说着认错的话，求我原谅。沈百川坐在轮椅上，一生要强，此刻却低头致歉，许诺将沈氏集团30%股份归我，护我不再受委屈。沈之宇跪在床边痛哭，骂自己糊涂，愿用一生弥补。他们用迟来的亲情与财富，想填补我心底的伤痕。这时，困扰我数月的系统电子音响起，告知我因无人疼爱而生。如今我被找到，他就此离去，悬在心头的威胁终于消散，我紧绷的心弦彻底松弛。望着3人痛哭的模样，我内心毫无波澜，只觉可笑。我轻问补偿2字，随手拔下输液针，这点疼痛微不足道。我起身穿鞋，披上外套，准备离开。在医院病房里，温一见我要走，慌忙伸手想拉住我，我侧身躲开，看向轮椅上的沈百川，我轻声开口，让他留着钱自用。这个家的温情戏我不奉陪，18年的恩怨就此两清，我与沈家再无关系。温一崩溃大哭，试图抱住我的腿，沈百川也老泪纵横。沈之宇跪在地上泣不成声，我全然不理，径直推开病房门，走出满是消毒水味的医院。我站在路边，望着布满伤疤的手，缓缓握拳，露出一丝只有自己能听见的笑。从此再无系统束缚，没有死亡威胁，我终于真正掌控自己，自由的呼吸行走。我抬手拦了辆出租车，报出一个老旧小区的地址，那是我被沈百川接走前租的小屋，10几平米，墙壁斑驳，却比沈家别墅更让我安心。司机见我满身绷带疤痕，没多问，便发动了车子。车子驶离繁华，穿过市井街巷，远离了沈家的虚伪与冰冷。我靠在车窗上，摩挲着掌心，一道道疤痕，每一道都刻着沈家带给我的伤害。我从未想过原谅。温一的迟来眼泪，沈百川的忏悔，沈之宇的求饶，还有沈彦白的算计，都像毒刺扎进骨血。所谓补偿与亲情，不过是他们的自我感动，一文不值。我要的是他们为所作所为付出代价。推开老房子木门，灰尘味扑面而来，屋内依旧，小床、旧书桌，还有我和奶奶的合影，攒下的零钱，这才是我的归宿。我走到书桌前，轻轻抚摸着奶奶的照片，她的笑容依旧慈祥，是我18年来唯一的光。以前我拼命活着是为了不辜负奶奶的期望，现在我拼命活着是为了亲手撕碎伤害过我的人，替奶奶，替曾经卑微的自己讨回公道。我简单收拾房间，换了身干净衣服，褪去绷带，肋骨的伤还没好透，一动就隐隐作痛，但这点痛比起过往的苦楚不值一提。我拿出手机，拨通陈峰的号码，响了3声就被接通，那边传来沙哑却有力的声音，是老陈，奶奶生前的老邻居，也是我被沈百川接走后唯一愿和我联系的人。老陈曾做工程，因拒绝和沈百川同流合污，被他打压的公司破产，负债累累，靠打零工度日。他曾帮衬我们当年奶奶重病，我求沈百川被拒，是老陈拿出积蓄相助，这份恩情我始终记着。对着电话平静开口，告诉老陈我已经离开沈家，再也不会回去。电话那头的陈叔沉默几秒，语气满是心疼，说他知道沈家亏待了我，我平安就好。我淡淡回应无事，接着请他帮忙。我知道陈叔曾做工程，人脉广，熟悉沈氏运作，我要扳倒沈百川，让他和沈彦白付出代价。陈叔毫不犹豫答应，他早已记恨沈百川毁了他的人生，也害了我和奶奶，愿与我一同复仇。挂掉电话，我坐在书桌前，打开电脑，开始整理沈氏的黑料。沈百川靠不正当手段立足，老陈握有部分证据，而我在沈家时趁他不备，记下了权钱交易、偷税漏税与隐匿资产的机密，这些都将成为刺向他的利刃。我离开医院后，沈家别墅彻底乱作一团，温一崩溃失控，执意要冲出去找我，被沈百川死死拦住。沈百川坐在轮椅上，心绪翻涌，
满眼悔恨与不甘，险些呕血。沈之宇跪在地上痛哭不止，不停自责，悔自己从前刻薄，悔自己曾逼我承受伤害。温一挣脱阻拦，瘫坐在地，泪眼模糊，满心痛苦，恨自己太过狠心，让我刚归家便受尽苦楚，被逼着离开。沈百川闭上眼，老泪纵横。他一生叱咤商场，精于算计，从未有过悔意，唯独对我满是愧疚。他原以为能随意拿捏我，却亲手将亲生儿子推入深渊，斩断了最后一丝亲情。他拨通助理电话，声音沙哑无力，下令动用所有关系寻我，承诺愿付出一切代价，把沈氏集团整个沈家都交给我，只求我能回来。可他们不知道，我早已断了和沈家的所有联系，换了手机号，搬离老小区，租了隐蔽的公寓，每天和老陈一起整理沈氏黑料，联系沈百川的竞争对手，一步步布局，等着给沈家致命一击。沈艳白的下场比我想象中更凄惨。沈家将他除名后，他亲生父母赶到医院，本想捞钱，得知他成了残废，没了经济来源，当场变了脸，在医院大吵大闹，骂他废物。最后在他哭求下，才不情不愿把他接回乡下破房子。乡下条件极差，没有暖气和像样的医疗设备，他的腿上发炎溃烂，日夜疼痛哀嚎。亲生父母嫌他累赘，动辄打骂，不给饭不给药。他曾是众星捧月的沈家少爷，从没受过这种苦，开始后悔当初的恶毒，可一切都晚了。他试着给沈百川温一打电话求助，要么打不通，要么被挂断，还托人给我带话认错，求我放过他。可他不知道，我从来没想过放过他，他所承受的都是他应得的。半个月后，我和老陈整理好了沈氏集团所有的黑料，有偷税漏税的明细，有权钱交易的录音和照片，还有沈百川当年为夺老陈公司项目故意制造事故，让老陈儿子重伤致残的证据，每一份都能让他身败名裂。我们没有立刻公开证据，先联系了沈百川的最大竞争对手林正红，他和沈百川斗了一辈子，一直被打压，看到证据后当即答应合作，承诺事成后给我丰厚报酬，还会帮老陈还清债务，重建公司。合作达成后，我们分步实施计划。第一步，把沈氏偷税漏税的部分证据匿名举报给税务部门，他们立刻介入调查。沈氏账户被冻结，资金链断了，项目停工，股价也开始下跌。沈百川急得团团转，四处托关系筹钱补税，可他隐藏的资产早被我们冻结，根本拿不出钱。沈家别墅再次陷入恐慌，温一整天以泪洗面，坐在门口盼我回去。沈之宇也变了，不梳妆，不出门，整天关在房间里，对着我的照片喃喃认错。沈百川的身体越来越差，心脏病反复，只能靠药物撑着。他看着衰败的沈氏集团，满心都是绝望。他清楚沈氏这次是真的完了，这一切都是他自己造成的。他用尽所有关系找我，可我早已做好准备，切断了所有能被找到的线索。我们实施了第二步计划，把沈百川权钱交易、打压对手的证据泄露给了媒体。一时间金圈哗然，各大媒体争相报道沈氏黑料。沈百川从金圈首富变成了人人唾弃的过街老鼠。沈氏股价彻底崩盘，连续多日跌停，股东们纷纷抛售股票，要求沈百川下台。相关部门也介入调查，他的亲信被传唤，一个个倒戈，把所有责任都推给了他。沈百川彻底垮了，被罢免董事长职位，被立案调查，名下所有资产，包括沈家别墅都被冻结。温一和沈之宇被赶出别墅，只能租住在狭小破旧的出租屋，从此过上了颠沛流离的日子。曾经养尊处优的温一和沈之宇，如今只能靠打零工糊口。温一被抑郁和劳累压垮，一病不起，却连看病的钱都没有。沈之宇放下所有骄傲，去餐厅当服务员，去工地搬砖，每天累得浑身是伤，却始终没放弃找我。他总以为找到我，我就会原谅他们，帮他们走出困境。沈艳白在乡下的日子更是苦不堪言。有个曾被他欺负过的同乡，得知他的下场，特意上门对着他打骂，骂他是仗势欺人的废物。他被打得奄奄一息，躺在柴房里，还在含糊地喊着恨我。得知这些消息时，我正和老陈一起看着沈百川被带走的新闻。老陈激动得浑身发抖，一遍遍说着终于报仇了。我端起桌上的水喝了一口，心里毫无波澜。沈百川被带走，沈氏破产，温一和沈之宇颠沛流离，沈艳白生不如死。这还不够，我要让他们永远活在痛苦和悔恨里，永远记得他们曾经对我做过什么。我们将我的生父前金圈首富沈百川故意制造事故致受害者陈叔叔的儿子重伤致残的证据提交给了警方。陈叔叔是被沈百川构陷多年的人，沈百川本就因偷税漏税、权钱交易面临重刑，叠加这起故意伤人案，最终被判终身监禁。曾帮他作恶的相关人员也悉数被立案追责，陈叔叔的冤屈得以昭雪。他的儿子拿到了足额赔偿与最优治疗，他重建的公司
在林正红的帮助下重回正轨，生意更胜从前。他多次想赠我公司股份，都被我拒绝。我要的从不是财富，而是公平与了断。如今心愿已了，无需额外馈赠。沈宝川入狱后，我的生母温一、妹妹沈之雨曾去监狱探视。彼时的沈百川头发花白，形容枯槁，全无往日威风，只反复念叨着找我，求我原谅。温一哭着说，找遍京城也寻不到我，我是真的不愿再见他们。沈之雨跪在玻璃前痛哭，自认当初步步紧逼才逼走了我，他们如今生不如死，只求我能回去。监狱外的车里，我看着仇人狼狈的模样，内心毫无波澜。对着手机里奶奶的照片，我轻声说，奶奶，我做到了，害过我们的人都得到了应有的惩罚。离开监狱，我去乡下远远见了沈燕白，那个曾将我和奶奶推入绝境的人。他瘫在柴房里，瘦骨嶙峋，腿上溃烂入骨，眼神空洞，形同枯槁。我没有半分怜悯，只剩大仇得报的平静，转身再没回头。这结局已是我给他的最大宽容。后来我的继母温一、义母妹妹沈之雨始终没放弃找我，他们变卖了所有值钱家当，四处奔波寻我，甚至在网上发布寻人启事，承诺我回来便愿做任何事。可他们不知道，我早已离开京城，去了无人识我的城市，开始了新生活。我用林正红给我的报酬开了家小书店，这里安静闲适，我每日看书、喝茶、接待来客，日子安稳平和。我不再是沈家的真少爷，不再是被弹幕操控、任人拿捏的沈雀，我只是我只为自己而活的沈雀。那天，一位客人走进书店，拿着印着我照片的寻人启事，上面留着沈之雨的联系方式。客人问我见没见过启事上的人，说这是沈家苦寻许久的真少爷，被家人逼得离家出走。如今沈家日日忏悔，只盼他回家。我看着照片里刚回沈家时卑微局促的自己，笑着把启事还回去，直说没见过。我转身拿起奶奶生前最爱的书，心里只剩漠然。他们的苦全是自己造成的，当初对我百般折磨嫌弃，眼睁睁看我被弹幕操控，一次次走向死亡时，他们从没想过忏悔。迟来的深情比草都贱，更何况他们的在意从来都只为自己。后来温一因长期抑郁病情加重，在一个寒冬病死在出租屋，临死前还紧紧攥着我的照片，一遍遍喊着我的名字。温一离世后，沈之雨彻底疯了，他终日流浪街头，翻来覆去念着对我的道歉和挽留，最终被送进精神病院，一辈子困在悔恨与痛苦里。又是一个秋天，我坐在书店窗边，看着落叶，捧着热茶，阳光落在身上，暖得安稳。我抚过脸上的疤痕，这些曾让我痛苦的印记，如今是我挣脱过往，拥抱新生的勋章。我的亲生父亲沈百川最终病死狱中，到死都没能见上我一面。爱我至深的沈燕白在温一离世后，因腿伤感染，长期营养不良，孤死在乡下柴房。他到死都没认清自己的错，到死都在恨我，却不知毁了他的从来都是他自己的贪婪与恶毒。有人说我对至亲太残忍，赶尽杀绝，不留余地。可他们不知道，那些我被逼吞淤泥、浇沸水、跪碎瓷、台风天高烧濒死的时刻，他们从未给过我半分怜悯。他们的残忍远胜于我，我做的不过是以牙还牙。手机响了，是待我亲后的陈叔叔。他说儿子病情好转，公司顺遂，要我回去看看。我笑着应下，说有空就会。挂掉电话，我望着窗外，露出了久违的真心笑容。曾伤害我的沈家亲属沈宝川、温一、沈之雨都得到了应有的惩罚，被沈家构陷的陈叔叔也终于沉冤昭雪。我终于挣脱过去的阴影，开启了全新的人生。从今往后，没人能再操控我、伤害我。我会为了奶奶，为了自己，好好活着。沈家与那些伤害过我的人都已成了过去，他们的悔恨、痛苦都与我无关。我不会回头，更永远不会原谅。那些流过的血、受过的苦，成了无法愈合的疤，时刻提醒我珍惜当下，为自己而活。夕阳西下，余晖落在书店门上，映出我平静的身影。我把奶奶的照片贴在胸口，轻声告诉她，我很好，以后都会很好。秋风带着新生的希望吹来我的人生，从此刻才真正开始。没有操控，没有伤害，只有安稳的日常与光明的未来。而沈家众人只能在无尽的悔恨里度过余生，永远活在失去我的阴影里。这就是他们欠我的最沉重的代价。